切万法，无量无边的诸佛刹土，设法界一真庄严放在面前，能不起心不动念，不分别不执着，而且呢又寥寥分明。像什么？像我们看电视一样，我们电视的画面是不是长达三米？在量子力学里的讲，就是极其微细的光点长达三米组成的这个现象啊。啊，要用量子啊，我们说的科学也可以，量子科学这个眼光来看电视，那它就是一粒一粒闪光的一种连续相，连续不能叫相续，相续是前面跟后面完全相同，它这是每一个光点都不相同，所以它是连续的相，不是相续的相。这个连续相是实际上是空无所有，菩萨了知。了是明了，知是知道了。这个在佛法里面也算是开悟了。不过悟啊，有解悟，有证悟。解悟能达到这个境界啊，是深入经藏啊，啊，常识熏修，这里面也有两种状况，都能够得利。一种呢，是广为涉猎。啊，不学多闻。现代这个时代，这种状况的人很多。啊，大乘佛教八个宗派呀，普遍设立。可是要时间，也要有好老师指导。啊，他对于诸佛如来的境界能够了知，这是属于解悟。啊，自己不能得到啊，像化身菩萨那样的受用。第二一种呢？方式是一门深入，常识熏修。啊，这样的人，他在一部经、一个法门，啊，修学的时间很长，那肯定他能得三昧。得三昧就能伏烦恼，他就得自在呀，就开智慧呀。啊，三昧的功夫深了，忽然之间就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那他是正悟。啊，跟解悟的境界完全不相同。啊，它确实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，这真是受用。啊，那么这两种都能了知，了知什么？诸佛皆一切法，皆为心量。
今天科学家讲量子力学，与这一句经文呢很相应。啊，量子是什么呢？极其微细的一个光点，啊，这个光点从哪里来的？从振动来的，它不是静的，它是动态的，啊，好像那个闪光也一闪一闪的闪光。啊，它的速度非常快，一个闪光就是一个量子的现象。这个东西很像啊，《大乘经》里面所讲的念头。啊，极其微细的念头，佛在《人王经》上告诉我们，一弹指有60刹那。啊，这一弹指的1/60叫一刹那，这一弹指已经有60刹那，一刹那里面有900生灭。那换句话叫量子所看到那个光点的闪光啊，一刹那有900次的闪光。啊，这个闪光里面它有精神现象，有物质现象。啊，不迷的时候，这个精神现象是见闻觉知。迷了的时候叫受想行识，啊，受想行识就是见闻觉知，迷悟不相同啊！啊，见闻觉知里面不但没有分别之处，连起心动念都没有，它是自性本具的。啊，他们有生命。迷了以后，这个现象叫阿赖耶，叫妄心，有生命。啊，生命的时间很短。啊，科学家发现了。啊，我们读到世尊跟弥勒菩萨的对话，那说得更危险了。啊，弥勒菩萨说一弹指，一弹指有32亿8000年。啊，他没有讲刹那，没有讲生灭。啊，一弹指60刹那，一刹那900生灭。还不够多，啊，没有弥勒菩萨讲的多，啊，弥勒菩萨一弹指32亿8000年，啊，也就是我们计算出来是320兆，啊，一弹指有320兆个念头，啊，这就量子哲学里面所看到的这个光点。啊，每一个光点都是独立的。啊，闪光灭了，再闪光。科学家想的也很有道理。前面这个光点闪光灭了之后，
下面这个观点接着又来了，又想问，当中一定有空隙啊，再微细啊，当中还是有空隙啊，不可能没空隙的。就像这个电影的胶卷一样啊，在电影机或者放映机里面放的时候，也是这个镜头开关，开关就是开就是生啊，关就是灭啊。那每一张这个开关的时候，与下一张的时候，肯定当中有间隔的，不得间隔距离太短了，我们肉眼还来不及分辨，它已经消失了，啊，肯定是有。啊，所以通通是心性色变呐。啊，诸佛如来，一切万法了。啊，真相是什么？真相是心性色变。这个事实真相明白了，所以菩萨就得随顺忍了。啊，忍是什么？忍是定，忍是三昧，忍是不起心、不动念、不分别、不执着。啊，一切万法无量无边的诸佛刹土设法界一真庄严放在面前，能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，而且呢又寥寥分明啊，像什么？像我们看电视一样，我们电视的画面是不是常到身边？在量子力学里的讲，就是极其微细的光点常到身边，组成的这个现象啊。啊，要用量子。啊，我们说的科学也可以，量子科学这个眼光来看电视啊，那它就是一粒一粒闪光的一种连续相，连续不能叫相续，相续是前面跟后面完全相同，它这是每一个光点都不相同啊，所以它是连续的相，不是相续的相啊，这个连续相是实际上是空无所有，它生命太快了，忽生忽灭啊，生灭它没有停下来，是这么一个现象啊啊，所以在这个现象里面，正如同世尊在般若经上所说的，一切法从诸佛如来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这叫随顺忍啊，他在一切法就是一切现象里头，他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，这随顺忍了，这是正悟的人啊。我们所说的化身菩萨，他在这个一切现象里面是这样的态度啊，这绝对正确。
啊，不是他没有看清楚，不是没听清楚，看得清清楚楚，听得明明白白，没有起心动念。怎么？这叫如来。这个人是如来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